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雕龙小记。视频是有字幕的，如果听不清楚，可以将字幕打开。这个视频分享几个好用一点的图片处理工具。前面的视频都是一个视频一个工具或者一类工具，但是从数据上来看，好像并不是很受欢迎。但还有一些图片处理工具没有分享完，所以这一次准备将剩下的都分享出来。因为里面有一些确实用得着，平时视频篇幅有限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搜索我的个人博客老郭种树。这里是我的大本营，内容更加丰富。大部分我今天要分享的图片工具都已经放到这个网址导航中了，所以就从这上面来看。第一个是图片拼接，这一类拼接长图的网站，它比较不错。这个工具的目的是将多张不同格式的图片合成一张，然后输出，也就是将多张图片拼接成长图。合并的方式有这么多。这个网站唯一的缺点就是有广告，其次就是1个小时只能处理一张图片。如果你开了屏蔽广告的插件，可能这个工具都用不了。其他的同类网站要么只支持2张图片，要么网站访问特别卡，生成图片时甚至会卡死，同时它也有中文语言。第二个有关图片拼接的工具是电影截图拼接，这种效果的图片生成大家应该都见过，就是这种将很多张台词拼接成一张。比如我这一张图片，它原来的素材是这样的，很多单张图片组成的。接下来是手动制作卡通头像。这个工具的使用，通过这个界面一眼就可以看出来。选择脸型，选择眼睛，然后生成一个卡通头像，同时也支持随机。这个工具的意义有2个，要么是自己手动通过一系列选择生成自己的卡通形象，要么就是采用随机的方法生成一系列卡通头像，类似这种，用来当做网站或者论坛的一些用户头像的选择。接下来是生成代码片段图片，是这个网站，就是贴一段代码进去，然后通过选择风格或者样式，会给我们生成一张非常精美的代码片段图片。可以看一下我这张生成的。这种图片的作用主要是用来演示给别人看自己的代码。以前在推特上经常看到别人晒这种代码图片，感觉逼格还是很高的。接下来是有关二维码的图片。二维码的图片生成工具实在太多了，但从稳定性，草料是其中最好的，因为它的使用人数实在太多了。为了迎合监管，做了一些条件的限制，比如高级功能需要登录，甚至还要授权手机号码。然后它生成出的二维码也不够漂亮，至于他们的美化功能我就不吐槽了。但是与其他的一些小平台小作坊相比，它的缺点其实也还好。反正怎么说呢，如果要生成二维码的话，用草料是最好的选择。刚才我不是说草料的二维码图片比较难看，太正式了。这里推荐一个专门美化二维码图片的网站，可以2者结合着用，将草料生成出来的二维码上传到这里来美化。这个网站是我见过做二维码图片美化模板最多的一个网站，立体的、动态的，各种各样的主题。当然这里面有收费的，也有免费的。他们这个网站不会凭空生成二维码，需要你提供生成好的二维码，然后他们给你美化。比如这是我的公众号，然后上传以后给我生成这几种美化以后的二维码。当然我这个是免费的模板，这里面是有免费的模板的，这些都是免费的。接下来是裁剪图片，这里只推荐一个，提供了多种语言可以切换。看他们的品牌语，感觉没有夸张，这确实也是我用过最智能的在线裁剪图片的工具。
以前做封面图和缩略图时用过它，这个裁剪工具真的很好用。如果你有裁剪图片的需要，推荐使用它。最后是这个马赛克图片拼贴，相信大家都见过这种效果图片。这种图片有2个叫法，一个叫做马赛克图片拼贴，还有一种叫做添图成像，意思都是一样，将很多张小图片生成一张我们自己给定的一张大图片。这类网站大部分都要收费，然后免费版的也有，但是生成出来的效果真的不怎么样，所以有点惭愧，没有找到非常好的免费版。这个网站生成图片是不要钱的，但是你要将下载下来就要钱，然后生成出来的效果非常非常好。其他的同类版本我真的没有见到比它更好的，有兴趣的可以玩一下，感觉挺好玩的。因为我的电脑也没有什么图片，所以将这图片都合在一起，然后放进来生成的，只有50多张，效果差了点。图片一般来说越多越好，至少得大于100张。下载这张图片的话是要钱的。这就是我要分享的图片处理工具，我将它们都放在这个图片网址导航中了，推荐将这个网页收藏，以后要使用的话直接在这里面找就可以了，不用自己再搜索了。我也会继续丰富这个网址导航，碰到一些有意思的图片处理工具也会放到这里面。好的，拜拜。